1、2、3、4，拍着沉重的心情，写满你爱温柔的叮咛，心甘不甘嘛答应，一切拢为幸福的坚定。2、3、4，我挂心坎来保证，予你快快乐乐过一生。2、3、4，叫阮变心无可能，永永远远陪伴一世情。男人一定爱成功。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三立8点档一家团圆的片尾曲《男人的背后》哦，好听好听啊！看到这个看到张静云的温柔啊，这首歌是洪荣宏带着他的娇妻张静云2位合唱的歌曲啊，作词是邱红颖，作曲呢是林荣进和黄丽梅2位人的合唱。这是一首 C 大调4拍子的歌曲，速度1分钟72拍啊。这是一首合唱的歌曲。来，我们来看，我有讲了几个 key 啊。来，我们来看这个第一个音呢，是咪拍，来咪瑞哆哆瑞咪嗦啦咪嗦，嗦啦嗦啦嗦咪咪嗦咪瑞哆瑞，2、3、4。来，我们这个一开始唱的这一句呢，是男人洪荣宏老公唱的啦哈。咪瑞哆哆瑞咪嗦啦咪嗦，2、3，嗦啦嗦啦嗦咪咪嗦咪瑞哆瑞，2、3、4。为了要提醒大家呢，我把转音然后这个尾音都有标注出来啊。为了不要让版面看起来很混乱，所以就用不一样的颜色来标。比如说拍丢，这里有转音 re mi， 我们刚刚唱谱的时候，这个 re 不用唱，但是要读这个字，要唱这字拍的时呢，拍丢叮当这个那个后面这个 re 呢要唱重这个当的尾音，当要唱出来。拍着沉重的心，这个拉呢要唱情这个尾音也是要唱出来后面就以此类推，不管它是几字这个大音大音后面的尾音都是唱什么？唱这个字这前面这个字的尾音，我们来读一下，就是大安诺大。也尾音都是所以呢大音这里呢温柔所以尾音后面就是这样读的我们以此类推来拍着沉重的心情，写满你温柔的叮咛，有一个转音哆瑞零好，来，我们第一个第一句，再来一次再来一次来，拍着沉重的心情，写满你温柔的叮咛。好，换老婆来心我们先唱歌词。瑞咪啦瑞哆瑞哆啦啦，哆啦嗦咪嗦咪瑞瑞咪瑞哆啦哆，2、3、4，瑞咪啦瑞哆瑞哆啦啦，哆啦嗦
咪嗦咪瑞哆啦哆2、3、4，心甘唔甘嘛答应，哎，一切拢是拢为幸福，哦，这个福有2个音，暂停，停有一个转音，心甘唔甘嘛答应，一切拢为幸福的前程，搁一摆来，心甘唔甘嘛答应，一切拢为幸福的前程。好，换男生了，来，王红，不是啦，你都爱调皮捣蛋，红荣红又唱了哈。哆哆啦啦瑞哆啦嗦啦嗦咪，哆哆啦啦瑞哆啦嗦啦嗦咪，我歌胸坎来保证，我歌胸坎这个坎呢是一个闭口音啊，要圈起来才对了哈。那既然闭口，那后面这个字怎么办？来，我们把这个坎读长长的，读看坎，所以后面什么？后面是我歌胸坎来保证，啦哆啦哆啦啦哆啦，力前短后长来。重来一次，来，啦哆啦哆啦啦啦嗦嗦咪瑞咪2、3、4，啦哆啦哆啦啦啦嗦嗦咪瑞咪2、3、4，互你快快乐乐过一生好，我们用念的，互你快快乐乐过一生，搁一摆咱用唱的来。互你快快乐乐过一生，再一次来3、4，互你快快乐乐过一生2、3，接下去，嗦啦嗦咪瑞哆啦，嗦啦嗦咪瑞哆啦，叫阮变心。无可能，叫阮变心，无可能。变心才有半拍要休息哦，变心无可能，叫阮变心，无可能。无可能，无可能，请这里要唱出来，好了，叫阮变心，无可能，嗦啦啦嗦，这里呢，哇，嗦啦啦嗦正好颠倒摆啊，嗦啦啦嗦，嗦啦哆瑞哆啦瑞哆哆2、3、4，永远陪伴一世情2、3、4，嗦啦啦嗦，嗦啦哆瑞哆啦瑞哆哆2、3、4，永远陪伴一世情2、3、4，永远陪伴一世情。永远陪伴一世情2、3、4哈！我们唱到这边，主歌就唱完了。接下来我们要唱副歌，哇！刚刚是张静云唱的，对不对？现在换红龙红要跟他保证了，他说什么呢？咪嗦咪哆瑞哆，嗦啦嗦咪嗦，咪嗦咪哆瑞哆，嗦啦嗦咪嗦，男人一定爱成功。男人一定爱成功，
蓝是一个闭口音，所以你闭起来以后呢，后面这个嗦呢，我们就用来拉长。男人一定爱爱成功，公也是一个闭口音，所以后面呢一样要闭口。男人一定爱成功。啦哆嗦啦嗦咪咪嗦咪瑞瑞2、3、4。啦哆嗦啦嗦咪咪嗦咪瑞哆，嗦咪瑞瑞2、3、4。背后需要坚强的女性，背后需要坚强的女性，节奏就是这样。来，我们来唱。背后需要坚强的女性，再次3、4。背后需要坚强的女性，2、3、4。水某唱完呢，2个人合唱来。咪瑞咪嗦嗦啦咪嗦咪瑞哆啦，双人脚步唔敢停，双人脚步唔敢停。嗦啦嗦啦嗦咪咪瑞啦哆瑞啦哆，嗦啦嗦啦嗦咪咪瑞啦哆瑞啦哆。一个美梦淡淡在眼前，一个美梦淡淡在眼前，一个美梦淡淡在眼前。好，我们从男人一定爱成功来，1、2、3、4。男人一定爱成功，背后需要坚强的女性，2、3、4。双人脚步唔敢停，一个美梦淡淡在眼前。好，唱到这边呢，高帽子一呢，1、2、3、4。好，接下来高帽子一又有了间奏8小节，1、2、3、4、5、2、3、4、5、7、2、3、4、8、2、3、4，然后反复从哪里？从头。不过呢，我们要唱第2行歌词，抱着思念的心情，继续唱到呢，一个美梦淡淡在眼前。有没有看到高帽子2？有哦，1、2、3，然后呢，看到一个符号 FINE 就结束了。所以这首歌呢，全曲要演唱2遍就结束。好，我们刚刚第1遍唱完了，对不对？我们来试着唱第2遍。第2遍要唱第2行歌词哦，如果我们念错唱错没关系，我们就再来1遍哦。来，抱着思念的心情，思念念要闭口，心也要闭口。抱着思念的心情，2、3，写满你爱的叮咛，虽然阮嘛答应，一切拢为爱情来牺牲。这个是这个第2段主歌的歌词啦。从这里开始呢，后面就通通一样了就通通跟第1遍一样。好，来，我们只唱1遍来，我们来把第2段的歌词呢，主歌也再唱1遍，然后接下去唱副歌接下去唱主歌的第2段跟副歌来，抱着来，1、2、3、4。抱着思念的心情，写满你爱的叮咛。爱换张小姐，虽然敢嘛答应，一切
拢为爱情来牺牲。2、3、4，我挂胸坎来保证，予你快快乐乐过一生。2、3、4，叫阮变心无可能，永永远远陪伴一世情。男人一定爱成功，背后需要坚强的女性。2、3、4，双人脚步毋敢停，一个美梦淡然在眼前。停，这样呢，这首歌《男人的背后》啊，洪荣宏带着他可爱的娇妻张静云为我们合唱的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完毕了啊，真好听吼！咱来去吼那个 YT YouTube 的哈，来欣赏一下呢哈，这个2位的合唱的 MV 哦，更加棒了哈！我在这个我们这个歌教唱的哈这个资讯栏下方哈有连接2位的合唱，欢迎大家先去听一下 MV， 再回来练唱。会更棒哈！好，今天这首歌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欢迎到 YouTube 频道订阅、按赞，并要记得帮我分享，打开小铃铛哦。我们拜拜。